2020年的开启方式真的可谓是惊心动魄，山崩地裂。全球疫情蔓延还不够，朝鲜最高领导人来凑。关于朝鲜领导人金正恩病危说到底是怎么引起的，如果该事件成立，朝鲜将何去何从，谁是最大赢家，我们来简单的聊一聊。有关金正恩病情的最先报道出现于总部位于首尔的脱北者网站每日朝鲜，此后多家国际媒体比如美国的 CNN 等根据这一单一消息来源报道了金正恩的近况，然后通讯社如英国的路透社也开始报道，再往后又有报道曝光韩国和美国的情报部门也在监视有关消息。这波报道也并非空穴来风，主要缘由还是金正恩缺席了一场朝鲜的重要活动。4月15日是朝鲜一年一度的太阳节，此活动主要是为了纪念金正恩的爷爷朝鲜国父金日成的诞辰。从亲缘角度还是从政角度，金正恩都不会没有缘由的缺席，除非是身不由己卧病在床，于是就出现了刚才提到的病危说。在众多的报道中都提到了金正恩是因为做心脏手术才引发了此次的病危，但在后续的众多报道之中只澄清了金正恩没有病危，没讲到关于心脏手术的事情。那么我们由此可以推断，金正恩的确是做了一场心脏手术，并且很有可能是突发事件，不然不会选在这个重要的时间节点来动手术，从而错失了参加其爷爷诞辰的重大活动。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突发性的心脏病手术说金正恩病危也不算过分。那么朝鲜的下一任接班人是谁呢？这个问题似乎并不明朗。我们知道金正恩是其父亲金正日多年培养出来的接班人，期间还花重金将其送到瑞士留学，所以金正恩的接任算是名正言顺。而目前朝鲜并没有明确的接班人计划，但凡金正恩因意外去世而失去位置，金家王朝的稳定与否都需要打个问号。金正恩的妹妹金宇正近来单独高调亮相频繁，是不是金正恩暗中选中的接班人，我们也不得而知。如果金正恩突然离世，朝鲜慌乱中易主，最大的赢家恐怕将会是美国。虽然特朗普一直对外宣称与金正恩关系交好，正是由于他们深厚的友谊才维持了现如今美朝关系的稳固，但实则美国始终想拿下朝鲜用来对抗与中国的关系，因为朝鲜是中国一块天然的屏障，中国对朝鲜的大力扶植多多少少也有这么一些私心。那如果金正恩此刻撒手而去，美国必定会趁虚而入，重新扶植起来一个傀儡，牵制中美关系。当然这一切的一切都是推测，目前世界上没有任何一家媒体可以准确断言金正恩的现状，并且金正恩的这种突然失踪也已不是首次。2014年金正恩自9月初起从公众视野消失40天，当时传言揣测也是满天飞，其中包括他已经被政变推翻，后来金正恩露面了，不过拄上了拐杖。当时朝鲜官方媒体承认他有些微恙欠安，但并没有肯定或否认外界对金正恩是否患了痛风的推测。很有可能这一次的剧本将是十天半个月后金正恩坐着轮椅出来了，但依旧神采奕奕指点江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